我们先谈会计职务的工作内容哈。会计职务啊，它最基本的，它就是审核跟一些账务的处理嘛。有各项单据及传票之审核及出纳开立支票用印。啊，它的来源是在哪里呢？像我们公司来讲，它有会计科目，还有它的名称跟定义嘛。它这个是好像一个内控一个规定一样。有会计科目，然后依据这会计科目去审核，然后有一个内控制度，什么东西，比如说我们差旅费，哪里到哪里多少的，哪里到哪里，比如说我们从斗六到斗南需要多少的那个差旅费，或是说误差费，都有固定那个计算的基础，还有出纳开立支票的时候的用印。再来讲说财务报表的编制，它的工作内容还有财务报表的编制及管理性财务资料的建立分析跟解释。财务报表我们应该都知道嘛，一般有4大报表啊，资产负债表啊、损益表啊、现金流量表啊，股东权益变动表这些，还有管理性财务资料的建立分析跟解释啊。因为报表你做出来的，管理性的报表做出来要透过一些成本概念啊，管理会计的相关那个逻辑要去做一个分析跟解释啊。还有会计制度，各项有关财务规章之建立、修正、执行及薪资作业处理。这个在这种会计制度，大型公司都有哦，上市上柜公司一定有嘛，他们有一个内部的一个相关的内控规定。还有税务案件，第4个是税务案件的督导办理及各项税务法令之宣导及配合执行，还有所得税的申报及扣缴申报等事宜之处理啊。这里面譬如是说印花税，假设同学有在外面去实习的话，里面会看到，只要有接触到一些财务会计的东西，它要做这个印花税的相关规定去贴印花税啊。就是营业税。这403表啊，403表每2期要去做一个申报，都是在那个双月份嘛，比如说现在是4月份刚结束，3、4月份就是一起做一个申报。另外一个是预算决算的分析、编列与控制，这个在那个私人公司是没有的啦，在公家单位才有，像我们学校也有。学校我们这边应该他们有编列与决算。另外一个就是资本支出、原物料采购的审核。什么叫资本支出？应该知道，因为就是像一个企业、一个公司，它要买一些生产设备，它假如说透过资本支出，就是取得资产以后，然后产生一些折旧费用，这是属于资本支出的部分。还有原物料采购。原物料采购也相当之多啦，因为它企业经营嘛，也要买一些原物料进来做维修或是做生产的原物料，所以采购他们都要对这2样都要去做一个审核的动作。第7个是编制公司要求的管理报表，这个是透过我们管理会计里面，假如各位同学有上过那个管理会计的课，应该都有一些管理报表啊，比如说共同比啊，或贡献度等等啊。再来说以国内外银行协商中短期理财及资金管理等作业处理年报的编制啊。接着的证券管理法法令的执行，上市上柜就要依据证券管理法还有证期会规定。要去执行，还要去做申报的动作。再来督导其他投资事业的财务会计，像我们公司有国外的公司嘛，还有一个分公司，在高雄一个分公司，还有国外有越南、加拿大、荷兰那些分公司，这个要去做一个督导，还有他们针对他们的财务会计要去做一个检视。刚刚有跟各位报告说7科嘛，7科4人去考，就是说你在这4年里面把这个7科把它完成，就可以拿到会计师证照。
当然这个过程一定是非常艰困的，但是你就拿到这个证照，你一生就不用去担心了，要什么工作的问题啦、待遇的问题。那下面提到联考试及格方式，采科别及格，及格者准予保留3年。再来我们谈什么样的人适合会计职务？我开门见山的跟你讲，你一定要喜欢会计的人嘛，不喜欢会计的人应该不会来做这个会计的职务嘛。再来就是说记忆力要好，而且对这个数字要有相当的敏感度嘛，因为记忆力好，你才能去做一些分析嘛。还有数字只要敏感的话，你就在这个分析的情况之下，会让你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那个性质要沉稳，因为急的话反而你没有办法去把这个事情去把它解决。它不易冲动啊，这看起来好像很难啊，但是其实啊，不像文字上所示那么文绉绉的。你只要去现场去做的话，你慢慢会发觉这个是可以训练的。我个性是很急的，老师大概知道我的个性是比较急点，但是就是要去训练，都就慢慢你会融入在这个里面啊。再来是说头脑思路清晰，还有逻辑概念家。那头脑思路清晰，一般你假如要面对比较重大的那个比较关键性的那个要去做判断的话，真的这是要头脑思路要相当清晰，不然你要去分析这个事情会比较困难一点。反正不要有任何杂念就对了啦。这短期间而已，不是一直这样子。你把在分析那当下要专心去把它分析而已。简单讲是专心就好了啦。还有逻辑概念家，逻辑概念家当会计待久了，逻辑概念一定会好，因为它很多牵连很多的那个联动，本身就会联动在一起嘛，联动在一起，你会逻辑概念就会比较好一点。再来这个不被巨大利益所利诱，很多会计的人都要去秉持这个原则比较困难，因为有时候是主管要你一起这样子，要你做，有些是跟同仁会同流合污啦，也是有啊，因为他的操守上，他只要没有秉持住的话，是有可能会陷入。当然就是要有良好的人际关系，这良好的人际关系应该到每一个职务都是一样啊。我们跟同学之间一样，要有良好的人际关系嘛第一个是，他掌控了整个公司的预算跟支出，所以在这个大原则之下公司的同仁或主管要花钱，一定要经过主会计部门的审核，所以会感觉上有些同仁去拜托他做一些事情，就好像会跟主会计的人会去打好关系啊，打好关系就好办事嘛，好办事我要做什么事情就比较好办嘛，这是这种概念来讲，所以他在同仁面前讲话的时候会比较大声一点，一般啦但有些也是会很客气的，而且会抬头挺胸讲，不会说畏手这样讲另外一个，因为他的职务特性的比较特别他的接触的公司里面的层面的人事物比一般还多嘛比如说生产部门他应该面对的都是生产部门，或是说行销部门，因为产销嘛，他跟这样会去接触而已，大部分都是这样子。但是你会计部门他要负责整个公司的营运绩效的那个业绩的呈现所以他要去了解各部门他们的组织或者他们的预算支出的部分，所以他会接触到各部门，
我常在跟那个同仁讲哦，会计啊，除了同仁的升迁没有拿给会计部门签章以外，其他大大小小什么芝麻蒜皮的事情都会在会计来，所以你的一个会计主管在那一天盖的章哦，现在是非常多啦。除了那个同仁的升迁没有经过会计部门以外，没有报会计部门，其他都会归到会计部门。那刚刚提到哈，他在公司的地位跟身份比较特殊啊，这是事实啊。另外有一个很好的这个出差的机会多，出差的机会多怎么多呢？因为他要去验收，他要去跟银行做对账，所以他可以趁这个机会去旅游，包括国内国外都有。再来谈这个比较不好的事情，就是说很容易得罪同事，处理不好就会得罪同事。得罪同事呢，只要同事会体谅还好，同事不体谅，他想说你故意要找他砸，找他砸，正像这个同仁家都待在那边待那么久哈，待到最后跟同事会那个关系越来越差，越来越差，大家做起事来就蛮别扭的。另外一点就是说，要常坐办公室里面，一天到晚都要盯着电脑荧幕，所以要做一段时间就要起来走一下，对身体会比较好一点，对眼睛会比较好一点。另外，它的特性就是它工作比较单调乏味，像有些家里在编预算或者在做那个每月的那个月结或者是半年结，它是那个年结的时候，那一整天哦，我办公室里面的气氛是非常怎么讲？好像很少在讲话了，大家埋头苦干，这边做，盯着那个荧幕在那边看，就在那边，就说每一次在朝他的那个应该去完成的工作在做，而且做起很单调，很乏味，就在看数字嘛，一天到晚都在看数字啊，而且在看数字的当中，里面还要去了解里面到底它的含义是什么。另外一个比较特别是结算日一定要上班，一般4点公司都是30号就结了啦。有这个会计基本概念、会计基本法则、会计程序、或者日记簿，还有过账，还有分列账等等啊。然后它产生的试算表，这个东西是最基本的东西。它如果透过过账及分列账以后，还有日记簿、分录那边等等会产生的试算，经过试算以后产生的试算表，试算表会做个调整嘛？调整以后就产生一个结算跟结算的动作的底稿。这个结是没有错哦，是结账的结，然后再往下一层就是说产生的决算，这是最基本哦。你在会计职务里面，你又要当这个会计职务的资产，这个最基本的概念一定要有。然后除了会计以外，还需要一个试算表及文字等软体的应用，这些套装软体哦。试算表在做一些相关报表是相当之重要。你要做枢纽分析啊，或者一些要透过一些逻辑指令啊，我在那个线里面有相关里面有逻辑指令的，还有枢纽分析的，还有图表的，它可以透过一些里面去把它表达出来。会计它的身份比较特殊一点哈。它是属于管账不管钱，所以它有良好的职业道德，还有工作伦理观念。良好职业道德就是说，它的操守是相当的重要。它操守不好的话，以后他对他在这个领域上要去继续工作就没有办法。